哎，这边是一个大喷泉，很多人在这儿嬉戏啊。有点这个沈阳啊，这个沈阳万柳塘的感觉啊，万柳塘。但是现在也不行了，以前还是不错的。这边都是老外，没几乎没有黑人和亚洲人，只有老外。哎呀，这边说实话不太适合我，太单一了。这样在这照相，还咋这么死使劲呢？这照相照的。现在我准备出公园回家了，买瓶水，太渴了。这是个啥玩意儿？这大哥搁这干啥呢？我靠，抱了个电灯，想啥呢？这要打扑克了。我也想玩儿，我也想玩儿。